最近这个印巴冲突啊，这个印度不是吃了点亏嘛，明面上不太好看，但是他们俩可不甘心就这么认输，就开始想方设法的往自己脸上贴金，掩盖真相。他们是怎么做的呢？首先啊，他们是搞了诛杀行动胜利的庆祝活动，目的就是忽悠他们国内的老百姓啊，让他们以为这个印度军队打赢了。这光忽悠自己人还不够啊，他们还组建了好几个宣讲团啊，吹嘘他们这个印度军队有多么厉害。这更绝的是啊，他们还翻出了一段几年前的老视频，这视频里啊是两个解放军战士跟这个印度士兵啊对峙的画面。最近啊，在这个网上热度很高。据这个分析人士说啊，这段视频啊很可能是2021年拍的。当时解放军的两个边防战士啊，在东张瀑布附近巡逻，结果被这个印度士兵啊给包围了。哎，你想想，孤零零的两个人啊，被一群印度士兵围着，那个场面肯定很紧张啊。视频里这两个解放军战士啊，面对着比自己多的很多的这个印度士兵啊，一点都没怂，他们直接把这个手雷拿在手里，更狠的是用牙齿咬住这个手雷的拉销，这下可把那些原本啊气势汹汹的印度士兵给吓坏了。原本挑衅这个语气啊，瞬间也就变了，变得特别的小心。ग्रेनेड फायर कर रहे वो डरा रहे पैं चौदह नो नो वीडियो बना यस नो यस ਉਹ ਗ੍ਰੇਨੇਡ ਦੇ ਤਾਂ ਉਹਨੇ ਇੰਨਾ ਬੁੰਡ ਕੁੱਟਾਂਗਾ ਤੁਹਾਡੀ ਭੈਣ ਦੀ ਲੈਣਾ ਅਗਰ ਗ੍ਰੇਨੇਡ ਹੱਥ ਚ ਆ ਗਿਆ ਨਾ ਤੁਹਾਡੀ ਇੰਨੀ ਬੁੰਡ ਕੁੱਟਾਂਗਾ ਨਾ ਯਾਦ ਰੱਖੋਗੇ ਭੈਣ ਦੇ ਲੋੜਿਓ ਸਟਾਪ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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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चुप क्या बोल रहा है ਭੈਣ ਦੇ ਲੋੜੇ ਕਿੱਦਾਂ ਖੁੱਲ ਕੇ ਜਾ ਰਹੇ हैं वो सर बांध दे बेफालतू ਓਏ ਸਪਰੇ ਹੈ ਸਪਰੇ हाँ ये स्प्रे ਮੂੰਹ ਤੇ ਭੈਣ ਦੇ ਲੋੜੇ मुआ तुम्हारी तो फिर माँ ग्रेनेड नहीं छड़ दो ਨਹੀਂ ਛੱਡਦਾ ਯਾਰ ਮਾਰ ਮੂੰਹ ਤੇ ना ना यार वो ਹੈ ਮਾਰ ਮੂੰਹ ਤੇ ਕਟਰਾ ਰਹੇ别人坐，我们走前面，我们走前面。 ਡੰਡਾ ਨਹੀਂ ਦੇਣਾ नो फायर नो बोला हम रिलैक्स रिलैक्स बोला हम बुद्धू बोले नो फायर सिट डाउन बोले सो Put it down. Put it down. जब नो फायर Put it down, sir. Buddy, relax. Give me this net. नो ਓਏ ਫੁੱਦੂ ਬਣਾ ਰਹੇ ਆ आई वो Sit down. Sit down. ਲੋੜਾ ਮੇਰਾ Sit down. ਸਾਲੇ Sit down. गो आई वो गो ਨੋ ਗੋ ਭੈਣ ਦੇ ਲੋੜਾ ਸਿੱਟ ਬੈਠ ਸਿੱਟ आई वो ਸਿੱਟ नो आई वो ब्रेकफास्ट आ रहा ब्रेकफास्ट आ रहा ओ मोमो खिलाएंगे मोमो Chairman. लेमा Fine. मोमो आ रहे मोमो मोमो भेजता हूँ तेरे लिए गो 印度在这个时候放出这一段视频，打的是什么算法呢？他们呀，就是想通过这种方式啊，来展示自己的强大，想让大家都看看这个印度士兵啊，能轻易的围困解放军士兵，然后呢，借此来吹嘘他们打败了这个巴基斯坦军队的实力。说白了啊，就是想配合他们的这个宣讲团呀，让其他国家觉得这个印度军队啊无坚不摧啊。但是啊，印度这次可是搬起了石头砸了自己的脚，他们的这个策略根本就没奏效，反而适得其反了。因为这个视频一发布啊，这个全世界的目光啊都没放在印度啊所谓的胜利上，而是被那两位解放军战士的英勇表现给吸引住了。你想想啊，当时的那个局势有多紧张啊！解放军巡逻跟这个印度军队对峙啊，这种事情是经常发生的。特别是这个印度士兵啊，老是喜欢越界挑衅啊。当时这个印度士兵用手机拍视频的时候，肯定是想着羞辱这个中国解放军啊，肯定想拍到两位中国解放军啊求饶的画面。但是他们没想到的是啊，这个中国士兵还这么刚。这如果当时啊双方是好好在沟通，好好说话，那两位解放军战士啊肯定不会做出手持手雷的举动啊。但是啊，就是因为这个印度士兵的威胁行为啊，他们才不得不这么做呀。面对印度军队的威胁啊，这两位解放军战士那是毫不犹豫的采取了行动，拿起手雷咬住了拉销，这意思啊再明白不过了。你们要是敢再威胁我们啊，我们就给你们同归于尽。这种英勇的举动啊，体现咱们中国军人的大无畏精神啊！面对敌方人数的巨大优势，他们选择了用最壮烈的方式反抗，宁可为国捐躯啊，也绝不屈服。印度士兵看到这一幕啊，估计心里也犯嘀咕了：这俩人是真敢玩命啊！他们可没有做好跟解放军战士同归于尽的准备。
所以这原本嚣张的气焰就瞬间没了，这语气也变得平和起来，想缓和一下紧张的气氛。就这么一下，解放军战士的英勇表现就成功的震慑住了印度军队，让他们瞬间怂了。可以说啊，这件事啊，让这个印度士兵啊对解放军战士更加敬畏了。这以后啊，再遇到解放军啊，肯定会变得更加谨慎。让人欣慰的是啊，他们都平安回来了啊。一个叫于水林，另一个呢不太清楚。发生冲突时啊，两个人都是上等兵，后来啊，一个人提干，一个人进了军校深造。要说这个中印边境啊，说长也挺长，差不多2000多公里呢，中间还夹着这个不丹和尼泊尔两个小兄弟。但是啊，这线咋划的一直没个准信儿，就好比是两家合租啊，这个墙没砌好，哎，你占我点地，我占你点地，这个时间长了谁也说不清楚了。你想想啊，从这个班公湖一带出发，离新德里也就600公里，咱们的远程火箭炮往前一推就能打到新德里了。这1962年的那场仗啊，印度啊被打怕了，到现在还心有余悸呢。他们担心这个阿克塞钦丢了，解放军再来一次首都保卫战，那可就丢人丢大发了。所以啊，这印度啊一直想拿回阿克塞钦，但是啊，这战场上是拿不到的，谈判桌上更没戏。这事啊，他们心里啊也清楚。2020年的加勒万古湖冲突，很大程度上就是因为这个印度啊修通了公路，能更方便的进入中印活动交叉区了。结果呢，咱们解放军啊直接给他们干回去了，让他们知道啊谁才是这片土地的主人。网上最近流传了一段视频，大家看看乐吧。往后退，把这路给让开。快，往后退，往后退。我操，这人！
C'est bon.这个中印边境的事啊，那真是说来话长啊。不过还是希望两国能好好谈谈，毕竟和平发展才是硬道理嘛。好了，今天就聊到这儿啦，我是小兰，我们下期再见。